使呢，拖拖拉拉的，老朱我在里面都快噎硬了。让开让开！我呸！人不人鬼不鬼的婆娘，不想想当年在天上，我岂是他正眼看的？又是这个狐狸，毛脸毛眼，尖嘴缩腮，全长得命大。又是个哑巴。算了算了，正事要紧。喂，你这鬼娃，又是哪儿冒出来的山精树鬼？我堂堂净坛使者，什么大佛小佛没见过？你才眼下，不知先拜拜面前的活菩萨。见庙就进，见佛就拜，不分真假黑白，那是我师傅。我老朱平生最嫌这些表面功夫。你这鼓着肚皮的秃头小儿干我老朱，全是光溜溜的山，哪来的路？哎，他有慧根，你心不成。成你个奶奶！哦，你莫不是那老贼变的，转来做路人来？吃我一盘！去杀老朱！走不通也有姑爷勾出一条路来。都做野妖精了，还有脸提什么青玉？叫我一声好叔叔，老朱给你几分面子。去那破洞里见见故人。哎，咱老夫老妻何必翻那旧账？你莫不是忘了当年猴子留我下来灭口，是谁最后没舍得对你下手啊？神池好风流啊，比老朱更怜香惜玉。要是姓甚名谁，老实说来。若有半句变化，叔叔的听耙可不长眼。哼！这是猴吗？猪蹄还能是什么？再不这行，你要扑上来啃一口了！杀我也！气杀我也！不让阿脏东西，竟然化作尸体模样炸我！哎，老朋友，见什么外呢？咱俩携手剿灭狐狸洞的日子，我老朱也想念他紧呐。猪八戒皮糙肉厚，死不掉的。